各位同学，大家好。现在我们要来上任意角三角函数的第3节。之前我们上的任意角三角函数呢，都不是特殊角。那现在我们要讲的是特殊角三角函数。那首先我们来看 sin 240度是多少？那一样的分3个步骤。第一个步骤呢，请你把240度的那个标准位置角画出来。好，那么画出来之后呢，发现它和 x 轴夹60度。那么240度呢是第3象限角 ，sin 的值是负的，所以 sin 240度呢就会等于负 sin 60度。那我们知道 sin 60度是2分之根号3，那负 sin 60度呢就是负2分之根号3。接下来我们看 cos 120度 ，cos 120度的标准位置角在第2象限，那么它的中边和 x 轴夹60度。接下来第2象限 cos 是负的，再来 cos 120度呢就会等于负 cos 60度。锐角三角函数都是正的，那么一般角的三角函数不一定是正的。cos 120度等于负 cos 60度等于负2分之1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 tangent 负315度是多少？负315度的标准位置角顺时钟画负315度，那么它的中边和 x 轴夹45度。接下来负310度呢是第1象限角，第1象限 tangent 是正的，那么因此 tangent 负315度呢就等于 tangent 45度。那么 tangent 45度我们有背过，就是1。secant 负300度是多少呢？ secant 负300度，我们首先把负300度的标准位置角画出来。好，记得要顺时钟画啊！记得要顺时钟画，负角要顺时钟画。画好之后呢，我们发现它和 x 轴的夹角是60度。好，那么负300度呢是第1象限角 ，secant 的值呢是正。所有的三角函数呢在第1象限都是正 ，secant 的值是正，所以 secant 负300度呢就等于 secant 60度。那么 secant 60度是多少呢？如果同学有把 secant 60度是多少背起来的话，那就直接写答案。那像老师呢是不太喜欢背东西的，所以呢我就只记 secant 60度呢是 cos 60度的导数，所以我只记得 cos 60度是多少。那 cos 60度呢是2分之1，2分之1的导数呢是2，所以 secant 60度呢是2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 sin 负315度是多少？负315度的标准位置角把它画出来之后呢，发现它和 x 轴的夹角呢是45度。好，各位同学看一下那个投影片，投影片上面的40度是错误的哈，应该是45度。好，负315度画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发现它是在第1象限，然后 sin 的值呢是正的，所以 sin 负315度呢就等于 sin 45度正的 sin 45度。那 sin 45度我们有背过是2分之根号2，或者有的同学说是根号2分之1。请各位同学记住哈，根号2分之1就是2分之根号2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 cotangent 120度是多少？ cotangent 120度的标准位置角呢是在第2象限，
它跟 x 轴夹60度。那它是第二象限角，第二象限角 cotangent 的值呢是负的，请各位同学根据右上角的材质去判断 cotangent 的值是负的。那么因此 cotangent 120度呢就等于负的 cotangent 60度。好，负 cotangent 60度呢是根号1/3，那么也等于负3/3。接下来我们看 sin 负480度是多少 ？sin 负480度呢，等于 sin 240度，它的同界角是240度。那240度的标准位置角和 x 轴夹60度，因为它在第三象限，所以它的值是负的。因此 sin 负480度呢，就等于负 sin 60度，等于负的3/2。cos 负210度，负210度的标准位置角，它的中边和 x 轴夹30度。负210度是第二象限角，根据右上角的图 ，cos 的值呢是负的，因此 cos 负210度就等于负的 cos 30度。cos 30度呢是3/2，所以最后答案呢是负3/2。tangent 负225度是多少呢？负225度的标准位置角和 x 轴夹45度。负225度是第二象限角 ，tangent 的值呢是负的，因此 tangent 负225度就等于负的 tangent 45度，就等于负1。cos 负495度等于多少 ？cos 负495度等于 cos 负135度。我们把负135度的标准位置角画出来，它的中边和 x 轴夹45度。负135度呢是第三象限角 ，cos 的值是负的，所以 cos 负495度，对不起哈 ，cos 负495度就等于负 cos 45度，就等于负2/2，或者是负2/1。最后一个例子 ，tangent 负840度 ，tangent 负840度，我们把它的同界角找出来，正的同界角找出来是 tangent 240度，240度的中边和 x 轴夹60度。那么再来，240度是第三象限角 ，tangent 的值是正的。所以 tangent 负840度就等于 tangent 60度，那 tangent 60度呢就等于根号3。这是我们今天的课程，那么谢谢各位同学，我们下次再见。